这是我们的华谊装载机 S460。 整车的颜色搭配是211红和徐公灰，整车高度是1.35米，带铲斗车长是2.2米，不带铲斗车长是1.68米，车宽是1.1米，斗宽是1.05米。它的最高操作高度是2.45米，到铲斗销的高度是1.87米，铲斗平放最大高度是1.81米，铲斗卸载高度最大是1.51米，卸载距离是0.45米。这款车采用的是工程级的18×8.5-8的轮胎，它的离地间隙是0.12米，配置了高光鹰眼灯，搭配的是润通双缸发动机，双泵双阀动力输出。这是发动机降压器，这是油门，这是开关，这是车的电源总开关。往前推，车往前走；操作杆往后拉，车往后走；左边操作杆往左推，大臂升；往右推，大臂降；往左推，铲斗收；往右推，铲斗放。油温表、油量表、计时表，喇叭、风扇、灯一前一后360度原地旋转。